日本阿苏火山直升机事故已经满1周，2名台湾旅客加上1名飞行员依旧下落不明。尽管搜救队曾经尝试用垂降的方式靠近直升机残骸，也出动无人机。 但还是因为强风还有浓雾，搜救进度卡关。其实从熊本县警方公布的新影像，就能发现靠近火山口的区域都是浓雾，再加上悬崖非常陡峭，而且火山岩壁也很脆弱，只要用手轻轻一拨就会剥落，搜救难度很高。另外，阿苏市大约3度的低温也不利救援。明確な決定事項というものは残念ながら出ておりません。 而因为当地已经对火山口附近进行出入管制，也对观光产生冲击。管制实施之后，到阿苏山车站的团体旅游巴士数量一口气已经减到剩下过去的一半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